成群结队的大梭鱼就在这海面这里游，这里游，就是不咬钩，就紧贴着那个鱼漂游，就不咬钩。你这怎么回事？怎么个情况？哎呦我去，那边还炸水呢，一锤全是梭鱼，就是不咬，气死了，气得牙根都痒痒。鱼竿就搁这杵着，这是肉眼可见的，下边梭鱼一群一群的，就是不咬钩啊。有没有高手教教我，怎么能把这个梭鱼给它盘明白了？我那小鱼漂在前面，就搁那蹦跶蹦跶，那梭鱼就在那鱼漂眼前转悠转悠，就是不咬。是深度问题导致它不咬钩，还是说这个鱼漂钓的高度导致它不咬钩的？正常钓梭鱼是钓浮还是钓底下？今天是枯潮，海水潮已经完全退到底了，你贴着水面都能看着这个梭鱼一群一群的往里游。有没有知道这梭鱼到底怎么钓的？郁闷了，真郁闷了，郁闷完了，气冒烟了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庄河港，也就是庄河的码头。那我现在就是庄河港东边这个大坝这个地方，这一溜大坝就是庄河港钓鱼的地方。从这一直往南都是可以钓鱼的，但是这个地方退大潮的时候，这个下面是可以赶海的。你看下面的水全都退下去了，等退大潮的时候，下面就没有水了，就可以到这儿来赶海，不花钱。整个庄河港东边这一块这一溜大坝退大潮的时候都是可以赶海的，就是退大潮的时候才能赶海，平时退那个小潮是不能赶海的，那水退不下去，水特别深。平时这一溜大坝边全是钓鱼的，今天没有钓鱼了，因为今天是大潮，钓鱼的基本上都钓不了了，水都退下去了，所以今天赶海的特别多，一群一群的梭鱼就是不咬钩。你们说我应该撒网还是应该抽水？愁死我了。评论区见，拜拜了。